在飞机失控撞上地面后，还能挥着双手兴奋地走出来的，大概唯有乔·贝格林了吧？因为第一，他驾驶的是一架充气飞机；第二，他是故意开着它撞向地面的。是的，你没有听错，飞机居然有充气的。我是百科全书火箭叔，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这种令人难以置信的充气飞机。其实刚才我说的还不够准确啊，乔·贝格林驾驶的是一架充了气的滑翔机，它是由泰勒·麦克丹尼尔在1931年设计并申请专利的，目的就是为了提高飞行的安全性。毕竟整架飞机几乎都是由橡胶制成的，哪怕坠机撞上地面，其自身就相当于是一个巨大的安全气囊了。再加上还飞得不高，飞得不快，安全性甚至比现在的很多汽车还要高吧。麦克丹尼尔对自己的杰作也的确是超有信心的，于是在他的怂恿下呢，就有了开头那一幕：试飞员贝格林当着一众媒体的面，驾驶着滑翔机高速冲向地面，然后兴奋地蹦了出来，挥着双手向大家致意，仿佛是一个刚刚完成了高难度动作的体操运动员。就在那一刻呢，麦克丹尼尔坚信这个肯定就是飞机的未来了。不过还没等未来到来时，他的钱已经烧光了，而且看起来呢，也没有其他人愿意这么来烧钱。于是，对于充气飞机的最初尝试便到此戛然而止了。尽管后来苏联和英国的工程师们都有过在这方面的探索，但最后都以放弃收场。大家一致认为虽然充气飞机在设计上的确非常新颖，也有着很多独特的应用场景，但是橡胶制成的机身和机翼嘛，真的是太脆弱了，飞起来既慢又不稳定，哪里还有什么实用价值呢？除非发明出一种更加强韧的橡胶出来。说到发明橡胶嘛，谁最适合来干这个事儿呢？那就是以生产高质量汽车轮胎见长的固特异了。1950年代，固特异的工程师们开发出了一种全新的复合材料，他们把它称为 AirMate。本质上，这是一种类似夹心饼干一样的材料。中间一层是普通的橡胶，两边被各有一层的纤维层夹在一起，表面再涂上一层极有弹性的氯丁橡胶，从而让整体既耐用又轻盈还灵活。当把它进一步卷成一个充气带，并在中间加上很多交织在一起的尼龙丝之后呢，它最终就变成了一种又轻又强的材料了，强到足够制成一架真正的飞机，甚至还强到了引起 NASA 的注意。这个事呢，我们最后再说，先说飞机。大概是由于充气造型比什么汉亚铆柱什么的都要方便太多，固特异造出自己的第一架充气飞机 GA33， 只用了12天堆叠。在这架飞机上，硬的部分就只有发动机、螺旋桨、驾驶舱和起落架了，其他的部分都是软的，包括最重要的机翼。但在充上气之后呢，它居然就飞出了很好的状态，测试明显是成功的。这下子 GA33 就引起了军方的重视，因为他们看到了一个非常有价值的应用——救援。当时作战飞机被对方击落后，飞行员跳伞逃生的概率还是比较高的，但是落地之后却面临着一个更加险峻的环境。由于身处敌后，几乎不可能等来救援，自救成了唯一的选项。而逃离敌境嘛，显然是自救当中最关键的一个环节了。如果把原本只能跋山涉水靠2条腿趟出来的回家路改为坐上飞机，岂不快上许多，成功的几率也就高上许多吗？以往这是想都不敢想的，但是现在不是有充气飞机了吗？在还没有充气之前折叠在一起的飞机体积只有1立方米多一点，重量也不到100公斤，可以很方便地装进一个耐冲击的箱子里面，然后空投到等待救援的飞行员所在的区域，从而让他鸟枪换大炮，飞着逃离险境了。拿到这个方盒子的飞行员呢，也很好展开操作，基本上就只需要把型号里面只能坐进去1个人，后来也开发出了能够并排坐2个人的版本，但整机尺寸并没有太大改变。固特异一边在军方的赞助下一架接一架的开发和改良，另一边呢也在打着商业化的主意了。这个玩意儿还的确是很容易勾起人们的想象力你想它折叠起来那么小，操作起来也不难，价格方面估计也不算高，完全是可以把它塞进一辆汽车的后备箱里面，等开到一个山清水秀的地方，拿出来充个气就可以自由翱翔了。不比穿越机酷太多吗？简直太有市场了！但是呢，还没有等到商业化开始，信心满满的固特异却迎面撞上了接二连三的坏消息。先是在1959年的4月，一名试飞员由于起飞得太快，结果把机翼给弄折了起来。随后呢，反折到上面的充气机翼碰上了高速旋转的螺旋桨，这下子不就相当于一个充满气的气球被划开了一道口子吗？飞机便迅速分解成一堆乱飞的橡胶，散落了下来。所幸的是，试飞员居然没事儿。接着，仅仅2个月之后呢，
第2起事故就出现了。而这次的试飞员呢，显然就没有那么幸运了。它的起因是控制线缆被卡住，随后就导致了一边机翼的翻折，飞机开始失控，另一边的机翼也开始乱甩了起来。结果铝制的翼尖就正好打在了飞行员的头部，直接将他拍出了机舱，落进了测试地所在的一片浅湖当中，当场就死亡了。2起相隔如此之近的坠机事故呢，开始引起了人们对充气飞机安全性的担忧。如果连训练有素的空军飞行员都 hold 不住它的话，那就更别说普通人了。民用市场显然是不要想了。即使之前看起来还有点希望的军用市场呢，在直升机搜救变得越来越专业和普及之后，也显得有些鸡肋了。而且大家冷静下来一想，好像以前我们想的太简单了呀。充气飞机再轻再慢，毕竟也是一架固定飞机也是需要有跑道的呀，最少也要有个接近200米才能够让它跑得开嘛。但有这样条件的地方会多吗？还有它飞得又低又慢，真的就可以躲过地面火力的攻击吗？尽管在设计上，由于飞得又高又快的飞机被击落下来的，怎么能去换一架更 low 的飞机，反而还更安全了呢？这完全说不过去嘛。所以军方也就不买账了，充气飞机的研究也最终在1973年被取消了。自此，这样的飞机固特异只生产了12架。他们中的2架现在可以在华盛顿的史密森学会和费城的富兰克林博物馆里面看到。好了，最后我们再说说它跟 NASA 之间的关系。1960年代 ，AirMate 材料的优良性能便引起了 NASA 的注意。他们就想能不能把这种材料用在返回器上，替换掉原本笨重又坚硬的金属呢？或者把它们用在建设人类的外星栖息地上呢？这种兴趣其实并没有持续多久，到了60年代末期就已经搁置了。但是这项成熟的技术却被 NASA 用在了后来登陆火星的探测器上，在里面充上氮气后，作为进入火星大气时的防护罩和机翼来使用。所以充气飞机摇身一变成了充气飞船了，固特异应该更加开心才对吧？好了，这就是今天的内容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更多不一样的科学知识讲给你听。